大家平安。虽然是落雨，嘛是上帝赏赐咱真水的一天，会通来到上帝的面前来敬拜伊。你看咱文山其实常常落雨啦吼，你看咱的周报嘛是伫落雨啦吼，所以咱才是雨水出名，所以地叶才会出名啦。所以咱真欢喜，佮倒来到上帝的厝。咱今日讲台是马偕病院的义牧张延凯牧师来为咱备办，伊伫下晡7点嘛要替咱有这个关怀训练，请会友然后留落来参加这个关怀训练。好，咱请张牧师来带咱开始的祈祷。咱同心来祈祷。做阮的上帝，日出落雨拢是你所定着。做日头时有上帝恩典，落雨时有上帝疼惜。因阮深知生命的成长需要日光，嘛需要雨水。上帝感谢你，互阮得到你的疼惜，互阮这个日头，互阮这个雨水得到上帝的照顾。感谢上帝，你为阮备办教会，互阮有缘会当伫你的圣日，互阮聚集伫上帝阮备办的教会中，参加聚集、参加敬拜时，虽然落雨，却是阮仰望你、敬拜你的心有缘火热。愿上帝你是阮疼惜帮赞，互伫敬拜时，家己三拄，互阮接着聚集，互阮接着结连，领受上帝祝福。搁一遍将阮早起敬拜、仰望交托，祈祷靠耶稣的名求，阿门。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平安。伫礼拜开始之前，咱做伙来团练诗歌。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两首诗歌，第一首是圣诗第6首《上帝创造天甲地》。上帝创造天甲地。咱做伙来看这个 PPT， 然后咱做伙来念伊的歌词。上帝创造天甲地，生成万美达行话。功劳极大又极快，一时千好永无煞。好，第2节，日头出现光满天，日落会出照暗暝。日月星辰拢显明，上帝主宰大权能。第3节，土地所生的五谷，花园青翠的树木。树木对哦嘿，鱼比对不对？是鱼比啊吼。好，拢是上帝做的美。第4节，天中所飞的鸟只，上帝予因食到野，以及仔细的通拖，无出上帝心意外。好，安尼第5节、第6节应该大家拢会晓。安尼咱做伙来唱看卖。对第1节开始。上帝创造地，生成万美大行话，功劳极大又极快，一时千好永无煞。好，第2节。日头出现光满天，日落会出照暗暝。日月星辰拢显明，上帝主宰大权能。第3节，土地所生的五谷。花园青翠的树木，
拢是上帝做的面。天中所飞的鸟只，上帝予因食到野。伊己一世会通拖，无出上帝希望。第五节，地照世间人，无论本国也外邦，互阮搭你的美娘，强有主体甲伊上。上帝稳定讲袂止，切起耶稣救万民，大家着用真实心，以感谢时来因。这首诗歌听起来是咧唱什么款的感情？是咧表达什么款的意思？是毋是对全能创造天地的即个阿爸爸上帝的一种娱乐？这首诗歌的调，伊是北部族的调，所以咱看到圣诗下面有写到一个淡水，敢有看到？伊这首诗歌的一开始是记录伫1852年的即个时阵的一个下门的一个养心神诗内底。养心神诗大家应该有听过吼，算是第一本安尼基督教的即个圣诗。啊，伫这中间有人认为讲，即个淡水是当迄个马街去到淡水的即个所在，听到北部族的即个调，就甲即个调收起来，成做即个歌词的使用安尼。啊，总是对即个版本内底有两三种的考察中间的一个结果，所以无一定是即个结果，啊，总是会当互大家来参考，讲为虾米会有记录到遮的资料。总是这就是为着要互迄当时台湾遮的基督徒会当透过因熟悉的即个调性、熟悉的即个曲风来娱乐即位创造天地的上帝。所以咱对头到尾搁来唱一届，好无？上帝创造天甲地，千声万语大行话，功劳极大又极宽，只是千好言无算。第二节，你我出个满天。你就会出joy me，你的真心就会变，上帝主宰大关联，土地所生的五谷，会清水的。上帝做的面，天中所飞的鸟只，上帝予因食到野，对伊一世会通拖，无出上帝心意外。上帝照顾世间人，无论本国也外邦，互阮甲你的美娘，行有出体甲伊上。
上帝稳定讲袂尽，这献耶稣救万民，大家着用尽心，感谢是来意。好，咱做伙过来看圣诗512首，512首，人人拢真温存。这个中间第一节有讲到一个，可能大家较唔知影要安怎念的，就是笨蛋，嘿，无想到遮笨蛋的我连笨蛋拢袂晓读，嘿，所以我看了发现讲哦，这叫做笨蛋。好，第一节遐扁担哦，扁担不是笨蛋吼，扁担。好，所以吼，这就是这个扁担吼，就是咱做伙爱来唱4首诗歌，激励咱每一个人为着上帝欢喜温困来做工安尼吼，毋是讲恁扁担啦，是我扁担吼。啊，咱做伙来唱4首诗歌。人人拢真温困，得做真做下。我也唔通扁担，困甲做工，地面空中不还有大款的工作，拢是将人出来，才有收著。第二站。对遐多人落苦，咱才伫安乐，因为人人做工，我才通享受。只无拍天骨线，讨海甲咧产，送出来。工作拢会定来。第三站，世间真多高人，也欢喜做工，因拢出来工作，无论到几行，主人做人做。甘愿来着我，因为咱同做工，世界为美好。第三节搁一届，世间真多高人，也欢喜做工，因拢出来工作，无论。请咱安静心，开始备办今仔日的礼拜。
来啊，咱着耶和华唱歌，救咱的石盘，出欢喜的声。咱着到伊的面前，感谢伊，用诗歌伊出欢喜的声。因为耶和华是大的上帝，是大的王，赢过拢总的上帝。地深的所在，伫伊的手中；山悬的山尖也属伫伊，海洋属伫伊，是伊创造的；大地也是伊的手造成的。来啊，咱着鞠躬敬拜，跪落伫创造咱的耶和华的面前，因为伊是咱的上帝。咱是伊养饲的百姓，是伊手下的羊。这是咱做伙来吟圣诗，圣诗第6首。圣诗第6首，上帝创造天甲地，上帝创造天甲地，生成万物，逐项话，公路极大又极宽，一时清好。永无煞。这时，请会中起立吟全首。上帝创造天甲地，逐项话，公路极大又极宽，一时清好永无煞。日头出现光满天，日落月出照暗暝。日月星星拢显明，上帝主宰大权力。花园清水的树木，水内所有的鱼鳖，拢是上帝做的面。天中所飞的鸟只，上帝呼因食到野。以及积水的空拖，无出上帝心意外。上帝照顾世间人，无论本国啊外邦，互阮搭你的美娘，咸有出体甲衣裳。上帝恩典讲袂尽，世间耶稣救万民。大家着用真实心，甲伊感谢时来应。请坐。这是咱做伙来用主祷文，用主咱教是咱的主祷文来祈祷。主祷文第周报的第7页，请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愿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时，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带阮入日去，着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请咱做伙来启用启文第18篇，在圣诗的后壁。启应文第18篇，就是诗篇64篇。现着咱做伙来启应。启应文第18篇，
愿上帝怜悯阮，赐福予阮，通互全世界知你的旨意。上帝啊，愿世间人拢称赞你，愿万国快乐唱歌欢喜，因为你照公义审判万民。上帝啊，愿世间人拢称赞你，土地有生产五谷，愿上帝赐福予阮。这是咱做伙来祈祷，咱同心来祈祷。慈悲疼痛的天父，阮感谢你，感谢你保守阮过去一个礼拜的平安。虽然天气无稳定，但是主，你要然保守阮的脚步，互阮会当来教会敬拜你，听你的教示，阮满心感谢。主啊，阮要为着台湾的社会、经济、政治、国家的安全来祈祷。求主，互阮透过信心甲行为，伫阮的土地为主来做见证。也求主看顾身体有病痛、欠安甲住院的兄弟姊妹来祈祷。求主你医治的大能，扶持软弱的人。也求主赐下气力甲毋望，互照顾会厝内的人，互因有信心，会当经历上帝时刻陪伴的稳定甲慈爱。主啊，阮也要为着教会兄弟姊妹的信仰来祈祷，求主，互阮伫生活中会当坚定阮的信心，跟对主的脚步，共同来建立一个合上帝心意的教会，伫信仰的生活中来成长，来体验主的同在。主，阮感谢你，主也要为着11月9号到11月10号的中职同工的退休会来祈祷，求圣灵亲身来做工，也看顾交通出入一切的平安。主啊，也求你看顾教会线内的事工，不管是感恩节的晚会。圣诞节的事工，教会即马阁有一侪事工伫推动，求主互阮有智慧、有能力，互同工有完善的规划，会当互世间人明白上帝的恩典。主啊，今日下晡关怀组要举办一个关怀的课程，求主来引带甲保守。互阮学习要安怎伫主里关怀兄弟姊妹，互彼此伫主里结连相疼。求主使咱教育的气力，甲教育的智慧，甲疼心，互咱彼此相疼。主啊，阮将今仔日礼拜恭敬交托伫你的手中，求主你安静阮的心，互阮放下一切心中的挂虑。专心来仰望你，阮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尊名求，阿免。
这是咱做伙来领受上帝的话，记载伫旧约的部分，圣经创世纪第2章第4节到第9节，伫圣经旧约部分的第2页。创世纪第2章第4节到第9节，现着我来读。伫耶和华上帝造地甲天的日，亲像下底，山野一切的草木袂有伫地里，山野一切的菜蔬袂有发，因为耶和华上帝无落雨伫地里，也无人通种作迄个土地，总是有雾对地起，润泽变地面。耶和华上帝用地上的土粉敲做人，粪活会去入伊的鼻孔，人就成做活的灵魂。耶和华上帝伫东方伫埃甸种一个园，将所造的人下伫遐。耶和华上帝互逐样的树对地里发起来，好看也好食。伫园的中间，阁有活命的树，甲分别好歹的树。圣经读到遮，献诗玛纳团契甲社青团契要献的诗的歌曲是：宇宙主宰，你何等伟大！邀请兄弟姊妹加入三角来吟，来学习上帝的奇妙。今仔日周延凯牧师要讲道的题目是“乐园中有灵的活人”。大家平安，感谢上帝恩典，咱会当做伙聚集伫上帝殿来敬拜上帝。今仔日嘛是总会所定新德圣的汉语纪念主日，感谢教会接纳
我会当代表学校伫这所在，甲大家请安，望大家来说谢。过去就是因为教会兄弟为着圣的含义，坐坐事工、关心、代祷、支持、奉献，互圣含义的事工会当继续来进行。即摆有一个短短影片，来咱大家来看，来知影圣含义一寡的事工的部分，咱请同工。感谢上帝的保守，咱圣经学院用圣经真理做基础，为牧者甲教会同工提供教育的装备。咱的课程帮助兄弟经历医治甲成长。针对牧者同工提供灵修甲进修。传教者平常无闲服侍，所以更加需要静修。咱学院的课程设计真侪款，有圣经释义、讲道、牧养关顾、宣教、牧者的自我认识，甲灵命的成长。通过讲师甲学习者的互动，帮助每一位同工重新得到火热的心志，衷心回应主上帝所交托的使命。针对信徒甲上帝的关系，学院有设计无相款的基督教灵性课程甲工作坊，深化丰富灵命的旅程。比如举办生态灵修体验营，邀请英国的布勒斯教授，引带咱探讨后疫情时代如何关心上帝创造的世界，也举办第一届基督教教育博览会，主题是福道福音现场。伫当代基督教艺术工作坊，邀请基督徒艺术家分享，伫日常生活中用艺术表现对信仰的敬虔。咱有规划4个艺术类型的展览空间。引带参加的人，福道福音的现场，甲家己对话，完成一幕心灵艺术的信仰展现。牧者高峰会议，邀请全国的牧长来到新竹市的高峰路，将牧养成做一段温度训练的旅程。当体会到陪伴的对象哪侪，所需要的策略也哪侪。伫这个不断变动的世代，伫第一线牧养甲信仰的教育者，会搁较努力敲找甲使用各种方法甲工具，期待搁较有系统、有深度来服侍。针对教会需要，设计深度灵性课程甲工作坊，也负责课程的内容、带领甲专题演讲，欢迎有需要的协助的教会也是机构，将恁的期待对阮讲，重新规划培育课程甲活动，通过具体服务迈向原理的旨意伫正，伫咱的教会亲像伫天里。未来圆体空间继续更新，互空间更较活泼，一步一步改造原有的建物，符合现代化，更较有信仰意涵的空间，互基督教信仰的生命的水，真实伫媒体的设备。疫情了后，有更较侪兄弟姊妹来到圣经学院使用各种的空间，举办活动。伫遮大甲食，学院的餐厅提供四季各种的菜色美味，互上帝的囝儿同坐倒，共同饮食，做伙享受上帝的恩典。邀请你透早伫校园散步，亲自感受日头的光、土地的青翠。开的花，体验造物主的美好创造。
圣经行业的时间是上帝美丽的时间，伫遮会使甲上帝相拄，邀请你甲我用奉献来参与圣经行业的时间，继续为着圣经行业关心大道奉献，感谢。看到圣行业的时间，咱可能印象中只有去遐办活动尔定，但是伫个影片内底，咱看到其实圣行业有真侪课程。邀请咱会当做来参与，毋是只有牧师、长老、执事，也是讲教会有服侍同工。其实每一个兄弟拢会当来利用圣学院各种的课程环境，互咱伫圣内底来得到造就。邀请咱会当继续为着圣学院关心大道甲奉献。咱周报内底有业即个奉献袋啊，真正邀请咱为着圣学院继续关心支持大道奉献。邀请咱同心来祈祷。真诶，上帝感谢你，互看到早前阮诶信仰前辈，看到教会需要，借着圣学院诶设立来去栽培造就真侪教会服侍同工。阮看到时空环境变迁，学校侪侪时间嘛做一寡调整。愿上帝帮咱继续使用即间学校，诚侪正教会祝福，嘛帮助教会兄弟，互阮借着即个机构，借着即个所在所做时间。互阮属灵的性命得到造就栽培，互阮会当即个参与即个时间内底时，互圣学院继续诚做正教会正人的祝福。愿主你施恩帮咱，嘛恳上帝顾守阮，即个早起敬拜，伫上帝话语中甲上帝相拄，领受上帝教示。祈祷靠耶稣基督名求，阿免。咱看到伫拄仔影片内底，圣学院有真侪只个课程。早前咱对圣学院的熟悉认捌，咱讲叫做学制啊，借着来遮读书，来摕到一个学位，来去栽培侪教会服侍的同工。确实，时光环境变迁的时，咱看到圣学院已经改变诚侪，咱讲课程制、课程制，借着无同的主题、无同的课程来帮助参与的兄弟来得到学习、得到成长。所以其实这真侪只课程的设计，其实伫学校内底是伫灵性教育的概念内底来去发展。但是伫灵性教育这词，我毋知咱印象中这词敢时常会听过。伫教会中，咱可能较惯是听到是灵命这词，较侪咱会使用灵命这词、灵性这词，那亲像有伫听过，又搁改成无听过，听起来改成到底有啥物无共款的所在？到底灵命甲灵性有啥物无共款啊？其实认真来讲，这两词嘅列定文是同一个字根啊，同一个字根啊，是同一个字根。其实拢是对上帝分出来迄口气。其实这灵命也好，灵性也好，伫列定文的字根拢是上帝分出来迄口气。因为迄口气诚做人的生命本质，互人拥有这个生命本质，甲其他上帝所创造这一切无共款的部分。就是咱可能去问，翻译一个词就好，灵性就好，灵命就好，为什么有两个词？原因是伫教会中，咱早前咱较普遍使用是灵命这词，灵命咱较侪就是讲属灵的生命，但是如果用属灵的生命这个词的时，会碰到一个咱讲困扰。为什么？因为属灵生命这词的概念是照着保罗批信，是照着保罗批信内底去发展出来属灵生命这个用词。如果是安尼的时，伫保罗批信内底，什么人拥有属灵的生命？什么人拥有属灵的生命？就是相信耶稣基督领受上帝救恩的人，因为借着洗礼领受上帝救恩，诚做属灵生命的人啊！如果是安尼，照着洗礼领受上帝救恩的人，诚做拥有属灵生命。伫保罗批信内底，互咱看到，即种属灵生命甲属世生命是无共款的。
是对立的。咱有时读保罗批信，感觉讲对有理。但是如果这个概念，咱如果继续来去思考的时，会碰到一个，咱如果这个概念伫教会中咱来使用时，检采会碰到一个困扰。迄个困扰是，我有来教会，我有参与各种的聚会，我有愿羡慕上帝话语，却是检采我有一寡的可能家庭的因素，有一寡状况。我无拄有法度现主时来说咧，却是我有缘参与教会，就是咱普遍讲的慕道友。安尼，请问慕道友兼有属灵的使命？咱难免这问题就会走出来。如果照着保罗的概念来看的时，慕道友兼有。确实，如果伫信仰内底，咱看见，其实这种兄弟有缘羡慕上帝话语，有缘来到上帝面前来参与聚会时，伊有缘伫上帝疼惜内底，伊得到上帝造就啊，伊得到上帝疼惜啊。所以其实一个人开始去想讲，无得较咱用灵性这个词来去描写。所以，不管是甚物人，拢有上帝恩典；不管甚物人，拢得到上帝塑造时，伊的灵性得到提升，伊的灵性得到造就，伊的灵性得到真侪栽培啊！所以你看，伫灵命甲灵性，其实某一个程度来讲，拢是同款的意思啊。就是伫使用顶面，有时会去想到其他经文，如果连做伙时，难免会造成一个咱讲拉扯的时，咱看见其实一个人开始伫用灵性这个词来去描写咱所熟悉的概念嘛。其实会用灵性这个词来去讲，真要紧原因就是照着今仔日咱所看这段经文，我相信是咱在座兄弟，咱真识一个上帝创造的故事。咱拢知影这个故事，上帝创造人的时，将土捏好势了后，上帝分一口气来到人的生命中，人成做人讲有生命的人啊。但是真趣味，真趣味，这句也是讲咱真识这个上帝创造的故事。伫希伯来文的原文内底，某些程度，你能讲它充满了很多的文字游戏的味道在里面。确实，伫这文字描写内底，代表真深咱基督教信仰的意涵嘛。伫希伯来文的原文内底，上帝分的迄口气，希伯来文念做ruach，咱看到有一个喉头音啊，迄是上帝分的迄口气。迄个ruach，上帝分出来了后，成做风，成做气。风甲气的希伯来文的原文嘛是ruach，风气入来人的生命中的时，成为有灵的活人。和啊，本圣经叫做有灵的活人，却是一寡中文圣经翻做有生命的人。咱拄仔读经文是用台语汉语版，迄是较早翻译叫做有灵魂的人，却是现代台语翻译已经将灵魂提掉啊。原因是以色列民族伫早前这个概念的时，灵魂这个概念是受到希腊哲学的思想去造出来。搁较早前犹太人的思考内底无灵魂这个概念，所以现代台语的圣经翻译已经将灵魂提掉，翻译叫做有生命的人。互咱看到一个真要紧的概念是甚物？迄个ruach风气分入来人的生命中的时，人的生命照着接受这ruach，咱的喘气，咱的呼吸，
咱诚做有生命的人。所以其实，互咱看到人为什么诚做人？为什么人甲其他受造这动物万米无共款？因为人有上帝分的迄口气，人有上帝所分的迄个ruach伫人的生命中。人毋那是会喘气，其他动物嘛会喘气啊。却是咱的喘气，甲其他动物有啥物无共款？就是有迄个ruach伫人的生命中。互人即个生命，甲其他动物的生命，诚做一个无共款的状态。人嘛，因为即个ruach甲上帝之间有结连的关系啊。所以其实ruach，你会当翻译做风，翻译做气，其实嘛会当翻译做灵，但是毋是灵魂，会当讲灵性。这个部分啊，所以互咱看到一个真要紧的概念：人甲其他万米有啥物无共款？有关是上帝所创造，确实互咱看到灵性，诚做人生命的本质啊，甲其他动物无共款。因为人的生命有上帝分的迄个ruach伫生命中的时，咱的生命有上帝所享受迄口气，咱诚做有灵性的人，这个灵性诚做咱生命真要紧的本质啊！这是咱的圣经，咱的信仰，互咱看到。因为人有灵性，甲上帝之间有这个灵的结连，互咱诚做甲其他受造万米无共款的一个创造物。其实灵性这个词，咱检测会去感受，哇！这社会内底写真侪灵这个部分，但是拢是甲灵魂有关。但是今仔日咱的经文所看到是甲生命本质有关呐。而且佫较要紧的是，这个甲生命有关本质这个灵性，毋是只有伫教会内底咱来讲尔定。其实伫近代医学渐渐伫研究的时，发现灵性对人的生命嘛是真要紧的部分。近代医学伫讲，什么叫做健康的人？什么叫做健康的人？咱其实会当想看卖，什么叫做健康的人？传统上，咱认为一个健康的人就是无破病，叫做健康的人。我伫马甲病院工作吼，所以有时甲一个病人伫讲话时，用一个较趣味的讲法啦吼。什么叫做健康？啊，我会食会困会老会放，叫做健康。其实咱论证讲，确实呢，对一个人来讲，会食会困会放，迄对人来讲，那叫做奢侈啊。但是咱会当看见，其实只有身体生理性的健康才是健康，就只有这样子而已吗？只有身体顶面无破病，去验血啊，数值正常，没有红痣，这就是健康吗？只有安尼尔定吗？近代医学讲无拄拄哦，无拄拄哦。除了身体的健康、生理性的健康以外，还有什么？心理。我相信在座这个兄弟拢知，有真侪人验血都没有红痣啊，健康。确实心底郁卒啊，安尼敢是健康？伊郁卒，逐工拢坐伫厝内底，坐伫碰椅顶面，有电视看，这敢是健康？无拄拄吧？所以咱看到健康，毋那是身体顶面无破病，心理顶面犹原爱一个臃肿的状况。只有安尼尔定吗？无，还有啥物？社会支持啊！咱看到一个健康的人，伊毋是只有身体无破病，心理臃肿，伊犹原需要甲其他人有直接、有结连、有关系啊！无一人孤照一人伫迄个所在，
就算伊身体健康、心理健康，却是久长了后，心理忧郁会产生问题，敢毋是？所以，互咱看到健康，其实伫 WHO 嘛，互咱看到世界卫生组织的研究，互咱看到，这健康的人，毋但是身体健康尔定，心理顶面、社会顶面，拢需要有好势支持，成做伊真好的帮衬，这人才会真正成做健康啊。但是，搁较要紧的，这30几年来相关的医学研究发现，灵性嘛真要紧啊。灵性的照顾嘛，成做一个真要紧的部分啊。灵性讲的是什么？咱拄仔讲，人生命的本质，人生命的本质。安尼，这个生命的本质对人有什么影响？一个灵性健康的人，这灵性健康的人，伊知他的生命的意义、价值到底是什么啊？这灵性健康的人，伊会去感受到平安。这灵性健康的人，伊会感受到喜乐，伊会感受到幸福，伊会当怜悯人，伊嘛会当原谅别人。咱来想讲，哎哟，这有啥？这有啥？有时咱日常生活感觉讲这真正常啊？为什么咱感觉正常？因为这是咱生命本质啊。当咱灵性健康的时，咱自然认为这种事是正常的代志。但是兄弟，我拄仔讲，这甲什么有关？甲健康有关。我相信咱可能厝内人如果有破病的经验，是讲咱家己本身嘛有可能有破病的经验是，而且是相对较严重状况的事。伫病院内底，咱看到有医生、护理人员来照顾身体生理性的部分，有真济心理师。不管是临床心理师、諮商心理师，来去关心你心理的部分；有社工来协助相关的资源。其实，伫真济病院内底看见，有所谓的牧灵人员、灵性关怀人员去关心灵性的部分。特别一寡人破病真严重的时，我最近有一个真趣味的病人，因为跌倒。早起运动跌倒，结果跌倒疼，发现什么？伊的肠仔破去，肠仔破去了，赶紧开刀，开刀了，得去诊室，设个伫高病房，住差不多2-3礼拜，转到普通病房1礼拜了，会当出院哦，足欢喜的。因为医生讲譬如讲今日拜1，医生讲差不多拜5就当出院哦，伊足欢喜的。我拜2去看伊的时，规人。面摇摇无准，为什么？伊甲我讲，无事，我脚袂行。脚袂行呢？哪有可能？原因是什么？因为住院住伤久，卧床太久，脚无力啊。确实，这对伊来讲，成做伊真大灵性顶面的困扰。为什么？伊自本是拍拍走的人，雄雄脚无力的时，我太安呢？我太安呢，我只是腹肚疼尔，我太安呢，迄是什么？这叫灵性产生困扰。伫真侪人住院，可能咱嘛知影有一寡人住院了，伊检查讲，安尼治疗有啥物意义？伊后壁要讲是啥物？我活的意义到底是啥物？伊的灵性产生困扰伫问，安尼我活的意义到底是啥物？我真做一个无价值的人啊！我真做家庭的负担，我真做家庭的拖磨，灵性产生困扰啊！我伫遮住院1个多月，特别进前COVID期间，无法度有人伫病院内底陪病的时。
有种仔病人，你讲啥物？我厝里人无爱我，因拢甲我等伫病院，孤单。这拢是啥物？拢是因为灵性造成的困扰，互伊对伊活的意义，我到底为什么要继续伫遮？要继续做遮相关的治疗？灵性有困扰，灵性顶面受到真大的冲击啊！致到伊的健康发生问题啊！因为安尼，伊感觉讲啊，医生毋免甲我医啊！啊，恁遮人拢莫来看我，家己关伫病房内底，有人入来伊就骂出去。这拢互咱看到灵性正做规个团队内底治疗一个真要紧的部分啦。这是伫医学顶面，咱看到灵性真要紧。如果是安尼的时，咱如果讲转来咱家己，咱正做一个基督徒，咱正做一个上帝所创造的人，咱正做一个有灵的活人，灵性对咱袂清楚。就是我要继续邀请咱来思考的是，安尼咱的灵性要怎样培养？咱的灵性要怎样来去互伊成长？咱可能想讲啊，都来教会啊，参与聚会啊。但是如果咱对今仔经文来看的是，会互咱看到一个更较要紧的部分，互咱看到咱咧讲灵性是人的本质，互人伫生命中去面对真济即个外口环境的时，互你有一个气力。如果用咱台语讲，互你的心有定着啊，面对真济的处境，面对真济问题，面对真济挑战，面对真济意料之外的事情，却是你的心有一个定着。迄个定着，就是因为灵性伫你的生命中所带出来帮赞呐。所以，如果是安尼时，灵性所造成影响，其实如果咱继续来看，人如果要伫灵性内底去得到更较侪的帮赞成长，除了伫教会以外，其实伫咱经文内底，互咱看到一个更较开阔的概念，讲的是什么？伫咱经文内底，上帝将迄口气分入来人的生命中，人有灵性了后，后壁经文，咱今日所看这段经文，甚至是后壁第2章后壁句讲的是什么？是人伫上帝所创造乐园内底，人伫上帝所创造乐园内底生活，人伫上帝所创造乐园内底生活的时，其实要讲的是什么？就是因为伫乐园内底，人的生命、人的灵性得到润泽。人伫上帝所创造乐园内底。为什么灵性得到润泽？因为甲上帝有水的结连，因为伫乐园内底，甲上帝所创造万物有水好的关系。因为伫乐园内底，有甲其他上帝所创造人有密切的结连。因为甲上帝、甲万物。甲其他的人有这种好的关系时，对家己有更较水好的肯定，讲我是上帝水好的创造。伫乐园内底，人因为这个关系得到润泽；伫乐园内底，人因为这种的关系，灵性得到培养，得到成长啊。其实。如果咱斟酌来看这幅图的时，你就会看到，咱讲真水的一个乐园。乐园内底提供人灵性需要一切的关系，需要什么关系？天人物我。人的灵性，甲上帝之间有水好稳定的关系。人甲上帝所创造万物之间有水好稳定的关系，人甲其他的人，可能厝里的人，
其他厝边头尾，遮个人有好的关系，甲家己嘛有好的关系，家己的认同、自我的价值，我是有一个有帮赞其他人快乐的一个人。伫这个关系内底，如果是和谐状况，如果伫这个关系是密切的结连的时，人的灵性就会稳固。人的灵性伫这个所在来会当成长，灵性就会当帮助咱有快乐去面对真济遮的事。可是兄弟可能感觉讲，牧师你讲遐久，讲遐济，甲咱的信仰有甚物关系？甲咱信仰有甚物关系？如果你斟酌来想，甲咱的信仰有甚物关系？咱伫教会中，哎呀，走去吼！咱伫教会中，咱照着逐种的聚会，毋是帮助咱搁较认捌咱的上帝吗？咱照着真济遮的聚会活动、查经、祈祷、灵修，就是帮助咱搁较认捌咱的上帝，帮助咱甲上帝关系搁较密切结连做伙吗？这都是伫灵性内底，咱甲上帝之间的关系去结连，毋是吗？伫教会中，咱犹原有真济聚会活动，咱伫团契，咱伫小组，有其他同信的兄弟甲咱做伙分享的时，我相信咱检测有参与过一寡的聚会，只有你一个人的时。你感觉迄个聚会感觉安怎？哪会太惊？只有我尔定，特别只有我甲牧师两个人安尼时，牧师歹势，去年有代志找我要来转啊。恁拢笑，恁有安尼做过吼？我无爱甲柯牧师讲吼。伫团契内底，伫小组内底，伫真济聚会活动时，咱甲其他兄弟做伙，时。互咱感觉原来我不是孤单一个人的。咱甲其他兄弟结连做伙时，互咱对伊的回应内底，互咱得到快乐，互咱得到支持，互咱得到帮赞，互咱得到安慰，互咱得到鼓励，互咱甲伊的关系搁较密切的时，咱甲其他关系，毋是会当搁较水好结连吗？咱甲即个规个世界创造的关系时，咱真正毋是有耶和华礼拜？咱为什么要耶和华礼拜？逐礼拜拢伫遮神换一个所在啦吼。咱有机会出去的时，你就看到原来上帝创造世界是遐尼水。原来。咱除了咱伫文山这个所在，咱可能只有看咱的地叶尔定。到山骹迄个所在佫会当看到稻啊，佫会当看到其他物件。哇！上帝创造万物是遐尼水，你甲这物件有结连有关系。我毋知咱敢有安排其他的所在，譬如讲去做一些的手作，去做一款物件的时，你甲迄个物件接触，迄个物件诚做你的趣味。可能诚做你的兴趣，这拢是甲物之间的关系呀。咱的生活需要一些的嗜好，有可能咱做伙泡茶是讲地叶真济安怎是泡茶诚做咱的趣味，咱甲地叶有这种结连关系时，迄个物件嘛诚做咱的快乐，诚做伫地叶顶面相关的知识，咱阁会当回馈成为其他人的帮助。上帝创造物，咱讲天人物我，物这个物件嘛，诚做咱的快乐，诚做咱面对真个挑战的时，定着咱的心一个真要紧的一个基础。甲上帝之间，甲其他人之间，伫团契、伫小组真济分享的时，甲遮真济代志，上帝创造万物，遮水结连时，
原来上帝创造我，有上帝水的心意。原来上帝互我早前面对这困境、挑战、难关，伫这个时刻，伫这个时阵，互我伫这个所在得到快乐，互我伫面对这艰难困境的时，早前这个事真做我的经验。早前其他兄弟所讲的代志，真做我会当参考学习的部分的是，我伫这个所在得到快乐。原来我毋是我所想含慢的人，原来我毋是无价值的人，原来我有缘会当真做其他人的帮衬、协助、自我的肯定。伫这过程内底，咱看见，这不就是伫教会内底会当去提供咱论德、咱灵性真要紧的帮衬资源吗？如果是安尼时，咱搁较看到一项代志。如果教会内底一切事，拢真做咱灵性提升、帮衬、论德一个真要紧的所在时，伫今仔经文内底，咱看到什么？灵性伫叨位得到论德？灵性伫什么所在得到真济一切外口的支持，互灵性来塑造、来成长？伫经文内底，咱看到伫乐园内底。如果人的灵性伫乐园内底得到论德，如果你我咱的性命伫教会中灵性得到论德的时，咱看到什么？教会就是乐园啊！教会就是上帝所备办予咱、赏赐予咱。互咱灵性会当伫这个所在得到论德，一个真要紧的所在啊！教会就是乐园啊！乐园中甲上帝之间有最好的关系，乐园中咱人甲人之间有最好的关系，乐园中人甲上帝创造世界万物有好的关系，乐园中人甲家己有最好的关系。教会内底嘛是安尼，敢毋是？伫教会中，咱一切所做就是安尼啊。教会就真做上帝所赏赐予咱的乐园。教会真做上帝所赏赐予咱的乐园。一间健康的教会，一间充满咱讲活力的教会，就会帮助咱。互咱甲上帝，互咱甲其他兄弟，互咱甲这个世界，互咱甲家己有最好、和谐、美好的关系，咱的灵性都有一个定着的快乐。就算咱面对困境，咱面对难关，咱破病，咱厝里面对恶担当的事，灵性拢真做咱伫心底稳当的快乐，互咱会当安然面对真侪困境的挑战啊！所以教会就是乐园的时，其实嘛是引用拄啊圣经学院迄句话：伫地呢，亲像伫天呢啊！教会都亲像天呢的一部分尔定。如果用一个较趣味的讲法，我毋知咱下晡可能毋知会去 Costco 无？哦，拜六礼拜真正就要去 Costco。除了买物件以外，佫会当安怎？恁讲我无讲哦。试吃，为啥要试吃？等一下，伊袂甲你足大盘的啦。有时感觉讲食一喙无够开啊，迄叫试吃。等一下袂歹哦，好，你着买几箱啊？这样子，教会某一天嘛是试吃啦。教会嘛是互咱去担着原来上帝乐园就是这种的滋味。教会是互咱担着原来伫乐园内底，咱灵性得到论德了，咱的生命快乐是怎样啊？教会其实就是伫地呢，亲像伫天呢。所以其实伫教会事工中，咱欢喜参与，咱毋是参与事工，咱毋是伫这个所在去做上帝讲尔定，咱有缘是伫这个所在
参悟伫乐园内底。咱有缘伫乐园内底去领受上帝所赏赐予咱的快乐，上帝所赏赐予咱水的恩典啦。但是真侪时阵，咱检查去想讲咱遮的人真侪事，咱就安尼去想，咱去努力拍拼。但是有缘，咱爱去知影一事：人是有限的人，人是有限的人。这有限嘛，代表咱伫这所在会当做伙事有一寡的限制，也是讲有一些的瓶颈。圣经含义嘛，就诚做会当咱的后勤补给。圣经含义真侪事工、真侪活动、真侪这课程，其实嘛是诚做咱教会帮赞，诚做教会兄弟帮赞，诚做牧者同工的帮赞。借着参悟圣经学院来去吸收、学习了，佮带入来教会中，帮助咱伫这所在继续去体会上帝国乐园内底滋味，互咱属灵的生命、咱的灵性会当继续得到上帝塑造，互咱伫这所在真正继续得到上帝祝福，互咱真正伫这所在，咱教会生活。真正就是咱今日所讲的题目，有灵的活人，有灵性、充满生命快乐的人，咱当心来记得。做愿你施恩帮赞，互阮看见圣经内底所讲的真理，伫现今这个社会世界，特别伫医学内底看见，灵性真正诚做阮真要紧的快乐帮赞。教会就是上帝所赏赐乐园，伫教会中，阮就会当去担着伫天里一个甘甜的滋味，互阮会当去知影，伫上帝国度内底，迄种水好密切结连是甚物款的滋味。上帝愿意帮助阮，欢喜继续参与伫教会各种的聚会事工中。阮若是伫去做教会，去做上帝国，阮有缘是伫乐园内底。继续甲上帝，继续甲其他人，继续甲世间万物，继续甲家己有水好密切的关系。就着安尼，阮的灵性会当得到稳当；就着安尼，阮就会当继续有快乐，去知影，阮受到上帝创造，阮受到上帝安排的意义、目的是甚物？阮有缘会当伫这状况之下去感受，阮是幸福的人。阮是有快乐能力来去疼惜别人，来去怜悯别人，去原谅别人的人。上帝愿意继续帮助阮，互阮继续伫教会上帝所赏赐乐园中，继续组织、继续成长、继续来成做世间正人的祝福。基督靠耶稣的名求，阿门。将你的话刻掉伫我心。这是咱做伙来唱回应的诗，信诗第512首，信诗第512首，人人拢真温群。人人拢真温群，在做真侪项，我也毋通面单，着真力做工。地面、空中、海洋，逐款的工作，拢是一人出力，才有受祝福。信诗第512首，请会众起立用全手。人人拢真温群，在做真侪项，我也毋通平淡，着真力做工。地面、空中、海洋，逐款的工作。
拢是情人出来，才有受祝福。对遐多人落苦，咱才得安乐。因为人人做工，我才通享福。一步拍铁骨山，土海甲犁田，拢行工作，拢为着因人。世间真多牛人，也欢喜水做工。因拢出来工作，无落一项，自然真做工人，甘愿来着磨，因为咱若做工，世界会美化。会众请坐。是咱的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关心乐意。若是你还未明白奉献的意义，请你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请坐。这是我来报告。伫报告的大声，咱先做伙来读即礼拜经句的 PPT 面顶。请耶和华上帝用地上的土粉敲做人，分活的气入伊的鼻孔，人就成做活的灵魂。创世纪第2章第7节。耶和华上帝用地上的土粉敲做人，分活的气入伊的鼻孔，人就成做活的灵魂。
创世纪第2章第7节。后周的圣工分担，领唱是何泽文兄弟，司礼是潘美燕长老，司琴是张丁宪兄弟，献诗是松富传奇，书献是我本人甲谢义宏执事，交代是我本人甲陈素娥姐妹，还有陈淑锦，我看看陈淑锦姐妹。音控是施浩轩弟兄跟许承恩弟兄。拜三的查经祈祷会题目是追求良善甲真智慧。经文是雅各书第3章13节到第4章的第8节。主理是张义如执事，书会是张义成长老。后礼拜主日礼拜，经文是路加福音15章22节到32节。题目是互这宴舍继续吧。课文是61篇，信息是248首、523首、400首。根据是约翰福音16章35节。主礼是理学传道。咱即时献到周报的第6页，教界消息。第1点，本主日礼拜欢迎马街病院的院牧杨延凯牧师来咱本会正道甲请安报告。那请兄弟姊妹为着圣德圣经学院的事工来关心祷告甲奉献。我直接代表教会来向张延凯牧师说多谢。本主日的柯牧师去万丰教会来主持圣礼典。第2感恩节的活动，时间是11月23号拜六的暗时7点。活动的内容是举行见证的音乐会，甲敬拜团的赞美团主理，主题是跨越时空的敬拜。内容咱家己会当看，若是有兴趣，会当扫描下骹的 QR code， 填写报名表，也是去1楼的柜台登记纸本的报名表来。时间是9月22号结束登记。就是今仔日。第3，儿童主日学的报告。儿童主日学首座班时段是11点到12点。若是因为小朋友参与度足悬的，需要搁较侪老师陪伴小朋友，所以邀请参与台位礼拜的会友会当做来陪伴囡仔伫做手作班的课程。本学期是9月、1月这2月份需要陪伴的老师，咱请有意愿的会当校长就是赖韵如长老来登记，来报名。第4点，关怀组的通知。本主日礼拜下晡1点举行关怀造就的课程，主题是要安怎进行关怀。讲员是张延凯牧师，地点是咧旧堂，欢迎兄弟姊妹踊跃来参加。第5，奖学金的申请，欢迎成绩符合标准的申请。总平均国中是80分以上。高中职甲大专研究所是75分以上。到9月期限嘛是到今仔日，爱附成绩单的正本，甲申请表予干事来申请。第6，9月8号到9月14号的出席甲奉献记录，放伫周报，因为9月8号主日奉献，甲9月15号周报，因为亚华礼拜使用山脚教会周报，所以9月15号的周报无出刊，所以出席甲奉献拢登记伫即礼拜周报的第9页，请咱家己来看。第7点，圣诞节、感恩节筹备小组甲礼拜组的开会通知。后主日礼拜9月29号召开第4届的筹备会议。
请圣诞节的筹备会议结束了，礼拜组继续开会。第8点，双副主任关心大道。后主日礼拜中是互双年团契甲妇女团契来服侍，请兄弟姊妹为着年底较重的长辈，互因的心灵的健康甲服侍来关心来大道。第9点，诵读圣经的活动，教会伫10月27号就是礼拜下晡1点到3点，伫2楼礼拜堂要举办诵读圣经的活动。为9月1号开始报名，至10月6号，邀请兄弟姊妹来踊跃来参加。报名会当张一如执事来报名，内容会咱家己会当来看，请大家踊跃来参加甲报名。补充第10点，本会的吴恩硕兄弟甲施新宇执事伫9月20号。生了一个足可爱的小女生，恭喜因哦！那也求主保守因一家会平安，互囡仔会当健康大汉，恭喜主日学搁加一名囡仔咯。请问今仔日敢有新来朋友？好，这是咱做来平安礼。稣你光明，因为耶稣咱有讲我的理想，欢喜享受主我名，欢喜家人得主听，因为耶稣丰富三业主属定。咱搁唱一摆，耶稣就是只做个人。因为耶稣做上帝行你，咱拢正做一家人。因为耶稣正做上帝的子民。因为耶稣正做神，因为耶稣你光明。因为耶稣咱有过我的人生，欢喜享受主我名，欢喜家人得主听，因为耶稣丰富三业主属定。这是咱游玩徛的来迎今仔日信息第402首，恳求主你引带我脚步，用诗刷请牧师来祝祷。恳求主你引带我脚步，若无我毋敢家己来行。恳求你甲我大个保护。假使我言行欠比是正，赞我答你遵守你诫命，予我伫黑暗中做光灯，追找人生是要的人。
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听痛，圣神运行相通，甲恁众人送到地地，对这事直到永世代无尽。阿免。且坐密倒。礼拜即时结束，愿上帝祝福大家。转去路程，天气阁无稳定，请大家注意安全。